是 Beats 的湖边，这里应该之前是种花的吧，现在改成种菜了，还种的挺好的，有小番茄，还有南瓜，看到了吗？好大的一个南瓜，头顶上还有另外一种南瓜，这南瓜如果不摘的话，会不会自己掉下来？不知道这是什么菜，应该跟白菜是一个品类的吧？都被虫咬的好多洞。羽衣甘蓝，应该是叫这个名字吧？据说很健康的菜。这个西红柿长得都好大了，有几颗葡萄，不过这葡萄应该是被虫吃了吧？还有几块地刚长了一些苗，这个应该是小葱吧？哎呀，我也不认识。今天终于碰到这边有投喂的，不是游客投喂啊，是工作人员。现在在吃东西的三头熊是一家三口，这只是女儿 baby 熊，那边的石头上应该是抹了蜂蜜，熊爸爸一直在那边舔，然后旁边有超多蜜蜂。